在便利商店就可以买得到的风哥新产品。搞什么搞什么？哎，阿星，很麻皮。终于我们的频道在经过了一年的迷茫，终于找回了我们的初衷，又终于找回了我们的初心。我们中间大大小小拍了太多太多太多不符合我们内心真正想要追求的影片的品质。今天呢，这一集我们终于又找回了它。终于找到真的想吃耶！对，我们终于找到真的想吃。这也不是代言，这也不是工商，这是我们的内心，这是我们啊！有种味道，有一段时间吃不到，就是觉得不知道怎么样，就人生好无味哦。今天这一集呢，我们终于在台湾的便利商店找到了它，就是那个它，就是那个它，师傅。现在终于可以在台湾的便利商店买到了风哥的新产品，太好了！他是听到我们台湾的人民啊，就是苦苦哀求，一直很想要、很想要、很想要喝到他们的东西。对，但是他们就是不出，就是很难买到他的东西，一定要请香港的朋友才能够买到。这是我们以前曾经开过的风味的干拌面，然后这里还有风味他们出的饼干。饼干，自从吃了之后，我们就成为他的粉丝了。应该我觉得他是看到我们冲那个奶茶，觉得太麻烦了。太无聊了，就是为什么要做这么辛苦？对，他的粉丝不能做这么麻烦的东西。了解了解，别人做好给他们，别人用泡的，他用买的。我们现在直接去面上就可以买得到两种不一样口味的风味奶茶哦。第一种口味港式风味奶茶，是不是我们当初出完那个港式泡完奶茶之后，没过多久就出来，就直接出来，是不是港式风味鸳鸯？啊，这是我还没有做的。我在猜啊，师傅他的用意应该是，我们做了那个之后，他觉得你觉得他真的不会告你吗？你觉得叫他师傅？其实我有想过，应该是不会吧？师傅应该是不会这么狠心对我们吧？师傅那个时候看我们，想说啊，我们做了那个港式奶茶太难喝了，所以就自己出了一个，告诉我们就是一个当头棒喝，一个当头的教诲，这才是风味。对，这才是风味。我们这根本还不到出家的程度啊！快点啊，五分钟好，五分钟了，我已经吹捧了五分钟了，是不是？桌上除了就是我们以前曾经开过的呢，还有一个，这个是港式的一些饼干了，就之前峰哥有出过他的饼干，对，那个比他更奇怪。嗯哼，马天叔叔那时候看到有好多好多种不一样奇怪口味的饼干，上面有哪几种饼干？我看一下，扬州炒饭口味、沙爹牛肉口味、避风塘炒蟹口味。炒蟹浓滑鸳鸯，哦，鸳鸯，这个鸳鸯，等一下我们要喝的。对，奶酱多是什么？奶酱多就是奶、炼奶跟花生酱，炼乳跟花生酱 ，OK。然后香甜杏霜，杏霜，台湾有吗？杏仁豆腐奶之类的那种，哦，OK， 应该是有类似的东西吧？那你帮我们这个放在旁边。今天主角是他，其实我告诉他，今天主角其实是他了。我是刚好在便利商店的时候看到。他今天变成主角了，他都来了，好不好？我们就来试喝看看港式风味的奶茶。我们上次做过港式风味，所以我们对港式奶茶现在记忆还蛮犹新的。这个颜色就是港式奶茶颜色，非常非常深哦。大家如果没有喝过港式奶茶的话，可以到便利商店去。比较深的，因为有点比较偏巧克力的颜色，小的红的颜色，黑巧克力的那种感觉。闻一下，味道蛮浓的，可以算可以。那喝喝看喽，いただきます。很普通，是有点普通哎，这台湾的奶茶的味道，然后喝下去那个味道不厚，还蛮薄的。再来下一个鸳鸯港式奶茶，搞不好这才是我们想象中的那个味道，颜色看起来都很像啊。没有了，这个只是加了咖啡而已啊。哦，鸳鸯的意思就是加了咖啡哦。对啊，奶茶加一点咖啡。OK OK， 好好，太多。哎，这真的哎，哦，所以这个是奶茶加咖啡的意思。对，颜色也是很深。加这个吗？很薄，这是刚才的奶茶加了一点咖啡的味道。价钱是多少？39吗？所以是便宜的。所以没有，其实蛮贵的，39块。三十九块便宜啊，跟那个瓶装来说呢？哦，以那个瓶装来说当然是便宜，但是跟瓶装那个也差不多这个价钱。我说认真的。那是以他的产品来说，对，便宜哦，那个啊，这，大家也便宜，声音这么小干嘛？好像有，不是真的很贵的那种啦，是算中低价位啦，用鲜奶做，不是那种。来，我们来开我们这一个是点心饼干，是，哎呦，
还有 menu 哎、欸，很久哎，但是哦，这个设计，这是它的 menu， 看起来有点像是港式的那种茶餐厅的那个。这里面总共有17片饼干在这里面，16片，17，17，16片。现在已经两尾数已经算不了了吗？里面怎么有16片饼干？那我们先来从甜的开始吃起好了，好不好？来，你猜一次甜的。上面没有写说它是什么样子的饼干呢？成本其实很低啊，为什么要省这个钱呢？你说字在上面吗？对，然后那个一盒是130块港币，大概500-600块台币。哎呦喂，好贵啊！16片饼干500-600块。好了，我先闻一下味道。这个是鸳鸯，嗯，这个是鸳鸯奶茶，就是我们刚刚的那个。下面跟上面应该一部分是咖啡，一部分是那个奶茶的味道，那就两个一起吃了。大家可以吗？很硬，还好没有到很硬，就是微硬，微硬，听起来有点怪，但就是微硬，微硬，这个算好吃的，没有咖啡的味道，但是，嗯，我都好，这个有，对，它还是最正确的味道。下一个是我们看包装猜好不好？猜得出来是猜啊，来猜啊。猜不出来这是什么？来，我们看味道。它的包装其实有两种颜色。我知道是什么了，这是奶酱多。哦，这味道很棒哎，浓浓的花生味。花生酱。对，花生酱的味道。いただきます。好软哦。这个没有刚才那么硬。然后它有 peanuts 在里面，小小碎碎的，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看得到？有 peanuts 什么 ？peanuts。好。再来下一个杏仁香吧，这个是下一个，颜色看起来量很多，但不太确定是什么样子的饼干了，我们看就知道。杏仁啊，它就是照那个顺序啦。呀，我觉得，我不是很喜欢。那个味道是你真的会喜欢的话才会喜欢，可是它味道是比较淡的，没有到浓。这个吃起来最好吃的，这个口感味道很特别，最好哦，口感不错，但味道的话见仁见智。再来，我们来吃螃蟹口味，是螃蟹吗？它上面有奇怪的屑屑在上面，真是咸的了，对不对？还有啊，螃蟹蒜蓉螃蟹，上面全都是炸的那种蒜头，奇怪耶，咸的，如果是甜的话，应该是很恶心。对，幸好它是咸的。いただきます。哇、wow, 好吃但是怪，我觉得好吃但是怪，我觉得这个有像，我觉得好吃，然后咬久了之后会有种肉松的味道，对不对？有没有有肉松的味道？那个在甜跟咸中间的感觉，然后就很特别，但我可以说这个是好吃的，这个一定会有人喜欢吃，我觉得是还蛮喜欢的。你是怎样发烧了？很难吃。评个分，噔噔噔，三分，我觉得这个有三分。它不是一个你会一直吃的东西，但吃了之后你会觉得有一点特别，然后不是都难吃，就OK 还可以的那种。没有，不可以，可以。再来下一个沙爹牛肉吗？沙爹牛肉上面有牛肉吗？对，那是牛肉块的意思吗？哦，闻起来是某种新香料，那种马来西亚式的那种新香料，对不对？对，好香哦，像牛肉干的味道。我在猜它真的是牛肉。いただきます。中间都是硬的，就可以。好像肉松蛋卷，蛋卷是甜的。对对对，里面有咸的肉松那个感觉，就像这个啊，就像刚刚吃的那个一样啊，就很像肉松啊。但是如果不喜欢在那个中间的话，我觉得可以。呀，这又是一个我觉得可以的东西。评个分，等等，它的评价跟我刚刚前面吃的那个评价一样，就是吃起来有点特别，但是不是可以一直吃的东西。再来今天的最后一个扬州炒，哼，很赞的，这视觉好冲击哦。因为我觉得最大的问题，我觉得不喜欢，因为它没有挑其中一边，甜跟咸没有挑其中一边，我觉得很 OK 啊，就是在刚刚在中间，你说不出它是甜还是咸的。这是米饭吗？那个是那个早餐的米，这是米饭，然后再加上那个豆子吗？对，然后还有樱花虾。好，いただきます。有腥味的饼干，好腻哦，吃不了几片。吃不了几片，但是很好吃。你说的，你推荐啊，不要说搞神马推荐啊，不要啊，分清楚啊，再加了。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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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评价一样，跟前面三个一模一样。All right， 今天的香港式的影片差不多到这里告一个段落。解释是代表香港人，不是我啊。如果爆粉喜欢这种有趣的影片的话，喜欢这种有风格参加的影片的话，有了可以留下一个大的喜欢让我知道，有了可以到我们的粉丝团去点一个 like， 我们下期中 see you guys， 拜拜。你为什么不开好再拿过来？